咱开多少年了30多年了吧。传说中沈阳最好吃的麻辣面究竟好不好吃？好吃到啥程度？不知道，试试吧。现在是早上10点半，看看我这丧心病狂的早餐，这也忒奢侈了。吃到嘴第一嘴的感觉不是辣，是麻，那种麻香。哎，辣味紧跟着就来了。面条的感觉很正常，这麻辣味挺好。这一碗12块钱。他家的麻辣牛肉，我自己也经常做麻辣牛肉，真干乎。他要炖的时间长点，就能赶上我的了。尝这肥肠，他家这肥肠比牛肉还好吃。吃肉多的必须得配点蒜。一口肥肠，一口蒜，这小味儿嘚儿一下就上来了，挺好。我得尝尝这肠，一半肥一半瘦。我就喜欢这种，就是肠里头带着麻椒粒儿，最好吃，麻辣鲜香。我发现你最近是吃啥都来涮了，宁舍一顿饭，不舍一盘涮。对，哦，这一层辣椒，豆干是炸过的，炸完之后又加的这些料拌的，传统的咸香口，稍微带一点点辣。这一盘最起码得喝2瓶，我要喝酒2瓶就到头了。这几个小菜来排名的话，肥肠第1，第2，第3，它是素的，只能排第4。麻辣面称不上沈阳第1，安排个第2吧。